灵魂的出生前计划，抗拒的强大拉力。当你抗拒因为某些人生经历而引发的情绪，像是恐惧或愤怒，这时痛苦就产生了。俗话说，你越挣扎就陷得越深。当你专注在某件事上，你就把能量给了它，而抗拒就是一股非常强大的专注力。那么你该如何放下对负面情绪的抗拒，让疗愈充满他们坚固的内里呢？要做到这点，你该做的事就和你并没有这些情绪时一样。例如，我揭露自己曾经是个受虐的孩子，这让我感到非常恐惧，同时我也对此感到羞耻。对我来说，这是件非常私密的事，若我让自己受到恐惧与羞耻的影响，可能就会选择不分享这部分。但我自问，这种时候勇气会怎么做？我借由让自己脆弱，脆弱也有其力量，而面对我的恐惧和羞耻，这让我感受到更高的自我尊重及自我评价。我并不比你更勇敢，你也能够借由勇气告诉你的方式，放下你对人生中某些情况与事件的抗拒。若你觉得自己缺乏勇气，记住，当你的灵魂在计划你的人生时，你是有机会屈服于恐惧并说不的，但你却勇敢地答应了。只有最勇敢的灵魂才会选择投胎来到人世，而你就是其中之一。人生挑战计划越是艰难，你同意进行这个计划所展现出的勇气就越大。如果你忘了自己有多么勇敢，这本书会帮助你想起来。当恐惧升起，记得，在你出生前就知道，在肉身中体认恐惧是你计划的一部分。唯有勇敢的人才会计划恐惧，把恐惧纳入计划中所需要的勇气，与现在要将之转化所需要的勇气相同。要知道，你进入肉身就是一种证明，证明你有将恐惧转化成爱所需的勇气。你渴望将恐惧转化为爱，这就是你选择在这个意识转换的特殊时刻化为肉身的原因之一。